个呢？啊，这样可以啊、哦。热天，好，好，各位现场的伙伴，我们今天这个活动暂时在这边告一个段落。我们将要派代表进总统府，其他的伙伴在树下先休息一下。好，谢谢各位伙伴哈、哦。我们在整个的请愿活动过程呢，下面是要派代表到总统府里面跟他们请愿。好，我的请愿书已经准备好了。那么我们嘉义的伙伴呢，也把他们的陈情书准备好了。那预计合起来有十位伙伴进入总统府里面。那么这个时间呢，我想我们不必耗在这里啊。太阳虽然没有很强烈，但是其实也不舒服。我想请大家呢。